与你相遇好幸运，我会用我的一生去珍惜你，守护你。 I will be your sanctuary for the rest of my life till the end of the time. Oh, oh. This is my vow to you.你知道吗？爱是一种很奇妙的感觉。奇妙的是，曾经的陌生人，现在成为了我的整个世界。在我不认识你之前，这些对我来说，只是爱情小说里偏偏情窦初开的男女的经典名言。直到现在，我才知道，这是支撑着世界运转的真理。林佩仪，我亲爱又挚爱的老婆，我爱你。OK， 不在我意思。李佩，我帮你取回家。我回来了，走走走。上次走林佩仪冇咁易，学好啲广东话先啦。闭关是逗乐园园。我笑了，笑了。第二关就是那个百变大咖。说到头上。哇 ！OK OK， 谢谢谢谢。这个会，这个会。嗯。你不要动，你不要动。哇！要拱进去，拱进去。三。哇！今日我要娶老婆，开门利是唔怕多，泡茶、剁骨、洗厕所。真心请你嫁给我 ，OK 啊，哇 ，OK 啊 ，OK 啊 ，OK 啊，林佩仪，哎呦，我好，然后就是谢谢你愿意给我这个机会，让你走，让你跟我一起走一辈子。在认识你之前，我只是一个就是只顾着自己开心的小男孩，但是就认识你之后。我就真心想当个大男人，想要变得更好，为了你变得更好，让你更开心，让你无忧无虑，然后让你感到骄傲。给我一点时间，我一定能够变成你的，变成你的骄傲，变成你的开心果，然后变成你的提款机。重要哦。重要。提款机很重要。重要。然后，那。你现在愿意跟我一起走吗？要啊，要。爸爸养茶，阿妹养茶，乖啦吓，大个女啦，望住我。多谢你养我十几、廿几年，而家我长大啦，找到我嘅归宿，但系你哋永远都系我嘅归宿，一生一世嘅归宿。睇到你哋。年紀越來越大，越來越多皺紋和白髮，心裏面成日都很酸溜溜。但是雖然嫁出去，但是永遠都是你的女兒，我的心都永遠在個家裡。我愛你們。
下咗之後咧，都喺關女。嗯，好嘛，就是就很感谢你们把佩仪养这么大，然后让我有这个机会给她娶回家，就会永远好好的照顾佩仪，然后你们就也会开开心心的带孩子。啊，我就回家俾你啦，你好好对佢啦，好，有个婆要互相照顾，互相照顾啦。好，嗯，就这样，会啊会啊。Small.